有电不行，荒芜荒歌。话说电梯战神手拿铅笔刀在大马路上练习武术，夸自己战斗力无敌。女人实在看不下去，她装13，掏出战斧开始和他大战。几个回合下来，女人差点被杀。这时女人要求换武器，电梯战神当即同意，嘲讽女人说拿啥武器，女人都是必败无疑。女人抬手摸出手枪，连开两枪，送电梯战神上了西天。第二天，电梯战神被杀的消息上了头版新闻，女人也收到了3000万暗杀费。女人名叫福顺，隶属于杀手公司，被公司的人称为杀手之神。只要福顺想杀的人，基本上活不到死。虽然福顺战斗力很强，但上高中的女儿却是他的软肋。而且公司老板眼镜哥的妹妹作死姐也一直想找机会杀了福顺。这天，老板眼镜哥掏出两个顶级任务，一个是暗杀俄罗斯黑帮大哥，一个是暗杀韩国高官的儿子。福顺为了照顾女儿，当即选择第二个。深夜12点，福顺带着助手用麻醉气体迷晕高官的儿子，拿出准备好的遗嘱，要把现场制造成自杀死亡。这时新闻传来高官参选的消息，福顺仔细一琢磨，发现是高官出钱雇佣杀手来杀儿子，目的就是制造舆论获得选票。福顺为了不让高官得逞，当即放弃任务，打电话欺骗老板眼镜哥说任务失败，并威胁老板谁也不能动高官的儿子，不然的话就是和他作对。而眼镜哥没空搭理他，因为眼镜哥正在执行暗杀黑帮大哥的任务。俄罗斯最强黑帮大哥走进酒吧，见人就是一个拥抱，姿势十分豪横。眼镜哥假装拥抱，瞬间掏出手枪，一枪崩了黑帮大哥。这可惹怒了一群小弟，抄起西瓜刀、棒球棍，对眼镜哥开始无差别攻击。眼镜哥丝毫不怂，连续走位躲过攻击，手中武器疯狂扫射，一群壮汉全被撂翻，就连酒吧老板也被一喷子顶飞。解决黑帮大哥后，眼镜哥迅速返回杀手公司总部，要帮福顺摆脱危机。不料眼镜哥的妹妹早就开始了动手，命令其他杀手暗杀了高官的儿子。更可怕的是，福顺也在妹妹的暗杀范围之内。另一边，福顺来到杀手餐馆，质问其他人杀掉高官儿子的事情。其他杀手一看事情败露，立刻开始动手。餐馆老板甩出长鞭锁住福顺喉咙，福顺瞬间后退，摆脱长鞭，将老板右手钉在桌子上，甩出一堆餐具阻止其他杀手靠近，用老板做盾牌挡下飞刀。老板也发了火，拔出飞刀偷袭福顺，结果飞刀反弹戳中老板额头，送老板上了西天。随即福顺大开杀戒，只用3分钟解决掉战斗力最差的杀手，抄起菜刀割断较强杀手脚筋，在杀手绝望眼神中戳穿杀手大动脉。这时眼镜哥赶到现场，一刀干掉福顺的助手，要将福顺猎杀杀手的事情瞒下来。但被杀杀手的大哥早就接到了小弟被杀的消息，纷纷来到杀手公司向眼镜哥讨公道，甚至有不长眼的人掏出匕首砸在眼镜哥面前，要让眼镜哥退位。眼镜哥空手拿刀刃，瞬间将杀手大哥摁在桌子上，用刀柄猛砸杀手大哥脸，眼中满是凶残。其他杀手大哥吓得瑟瑟发抖，根本不敢抬头看。干掉桌子上的人后，眼镜哥警告所有人，自己就是规矩，以后别来惹自己。被杀的大哥之所以那么惨，是因为他要杀眼镜哥最得意的手下福顺。15年前，作为顶级杀手的眼镜哥将福顺的亲爹吊在房梁上，准备制造成意外死亡。而福顺看了之后丝毫不害怕，一脚踢翻桌子，眼睁睁看着亲爹没了气，脸上丝毫没有表情。眼镜哥一看福顺那么冷血，当即收福顺为徒。经过10年训练，福顺成了传奇杀手，眼镜哥也利用福顺的战斗力一统杀手界，成立了杀手公司，并制定了杀手界的规则。然而眼镜哥的妹妹作死姐却看福顺不顺眼，暗中动手要杀了福顺，这可惹怒了福顺，来到杀手公司内部，用钢笔戳穿作死姐大动脉，送作死姐上了西天。更可怕的是，福顺要和眼镜哥决斗，彻底终结自己作为杀手的命运。一转眼来到决斗这天，福顺拿着铅笔刀和眼镜哥面对面，师徒两人那是谈笑风生。突然空气变得冰冷，两人同时拔出武器开始相互攻击，眼看福顺就要被杀，眼镜哥却故意露出破绽，被福顺一刀击中要害，当场受了重伤，失去了战斗力。眼镜哥临死之前告诉福顺，让福顺隐姓埋名，带着女儿去过普通人的生活，因为做杀手太危险。而福顺仍旧很冷漠，撒子回了家，带着女儿离开了城市，但女儿眼神中却露出了凛冽杀气。很显然，女儿已经知道福顺的身份。从此福顺过上了继续训练女儿暗杀的无法描述的快乐生活。全剧终。好了，今天电影到就结束了，记得评论、点赞、收藏、关注大荒电影哦。我们下期再见。